凉快到飞起。盛夏体感45度的操场，5000块，我请了几个猛男给各位测一下网上爆火的军训清凉好物，叫你们高考、中考完的姐妹哥们一起来看看，看看这小哥哥身上的汗。蜡烛1分钟就化了，牛排都被烤熟了。清凉喷雾和 Six God 的净凉喷，让我们碰一碰，谁更牛？37度。这个大兄弟来先喷 Six God， 很凉哎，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哦，35.3。女渣男还让你们心动，有请2号猛男。好爽啊！我来测一下，36.1。他俩比啊 ，Six God 是永远的神，10几块你直接冲就完啊！寝室没空调的大忍者，你洗完澡就全身喷，就跟那个进了大冰柜一样。花王的冷感毛巾，这未必不像刚从冰箱里面拿出来一样。哎呦，这个有点小冷了。军训的时候拿它把手臂包住。你画脖子上这个凉感冲脑门，就是一个字爽。一用冰袋喊，号称行走的冰箱。用的时候先把这里面给捏破，再摇一摇，就像一头扎进冰箱，凉到发抖。爽到你吧？这个舒服呀，这个舒服。不错吧？亏我了，亏我了。泰国爽身粉哈，可以直接敷在你容易出汗的地方，这个止汗效果还是可以哈。但是降温效果嘞还是一般般。口罩爆珠哈，号称是口罩降温伴侣，你用的时候嘞直接捏破在口罩里面。这像是不是那个风油精的味道？不喜欢闻这个味道的人啊，真的顶不住。贴上来是有点冰凉，降温还可以。喂，它实在是太容易移位，容易掉了。你给手机降个温倒还可以。我60多买的风扇太阳伞哈，你军训操场边休息的时候打上这个伞，再喷上 Six God， 绝配。安慰包装白白了。它这里啊360度无死角的送风，有这个小网呢，还不用担心被勾住头发。姐妹们，这些个清凉红榜你都备好，中午站在太阳底下你都冷